文，如果他们说因为小 S 感冒，所以这集取消的话，那都是真的。真的吗？小 S 只要打一个喷嚏，我们就得取消。你也常常咳嗽，好不好？我咳嗽有没有取消过录影？但是他常常因为内容让你取消。这比较敬业吧？这比你敬业多了吧？你打个喷嚏就取消录影，你想被我传染吗？妈妈准你们看《康熙来了》吗？我看有在管制他说不要看《康熙》吗？没有啦。算了，是不是？其实我觉得还没什么好。我觉得其实让孩子学会明辨是非的这个能力，该知道就应该要知道。因为像我们节目就刚好代表了那个正邪两方啊。是正邪两方，你弄错方向了。